另外，这个安全也让大家打一个大问号，就是国与国之间的关系为什么这样做呢？冰岛的民航其实民航机有载游客的，载一些乘客的，就飞得很好啊。为什么俄罗斯的飞机就硬要跟它飞得很近？好啦，飞得很近不打紧哦，你到底为什么贴我这么近也没有讲清楚？所以冰岛政府当然要抗议啊。哦，对，这一次啊，这个冰岛的民航机，它是从他们那个冰岛的首都雷克雅未克飞往斯德哥尔摩的路上，跟这三架的这个俄罗斯的 TU-160 轰炸机啊不期而遇，而且呢这三架 TU-160 轰炸机啊还跟它伴飞。它这个伴飞啊是怎么伴飞呢？因为我们知道民航机的那个航道大概差不多通常是38,000到42,000英尺，通常至少也是30,000英尺以上。那这三架 TU-160 轰炸机啊，它飞的其实比这三架民航机略微低一点啊，比这架民航机略微低一点，在它下面大概差不多低个6,000到9,000英尺。可是一个民航机配三台轰炸机，那是很奇怪啊。哎，对，因为为什么？因为其实这个事情我觉得也是俄罗斯啊，他其实蛮挑钢哎啊，对，蛮故意的。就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知道那个冰岛，它虽然是北约的会员国，但因为冰岛本身人口也很少，所以它本身也没有什么军队，所以呢，也就是说它呢，你干嘛欺负它呢？也就是说一旦有状况的时候呢，那基本上来讲，就是美国在今年的1月还跟那个冰岛签了一个新的这个军事协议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一旦啊就是冲突紧张的这个情况有升高的时候，美军可以重返冰岛，也就是美军呢来冰岛进驻，来帮你这个冰岛来防卫。那当然俄罗斯。在这个情况下，其实就对那个冰岛，其实严格来说啊，自从这个东乌克兰的这个事件以后，对不对？俄罗斯跟北约啊，一直搞得非常不好，因为其实北约会认为啊，北约那个当然传统上来讲，那个北约东扩跟俄罗斯啊，那个安全感啊，受到非常大的挑战啊，是其实这是这个事件的原因了。那个静音，当然我们也可以看到，就讲到就是其实就是那个东乌克兰那个事件嘛，就是我们看到那个俄罗斯啊去把那个克里米亚半岛吃下来以后，然后那时候乌克兰又爆发内战，所以这一系列的这个行动下来，北约跟俄罗斯间其实一直是处于一个剑拔弩张的这个情况。那但是呢，双方又因为就是俄罗斯本身是个核武大国，那个北约虽然说北约你看像英国、法国美国等等也是拥有核武的核武大国，但是相对来讲，大家不会为了东乌克兰去把这个相互保证毁灭啊这个拿出来用嘛，就是我保它太小啦，哎对，不构成威胁啊。所以在这个情况下，那当然你说那个俄罗斯跟那个北约之间就一直在保持这种所谓的跳 tango。你可以看到，当俄罗斯的 TU-160 啊这个轰炸机开始恢复了这种所谓的战略巡逻以后呢，就过去那个俄罗斯的这个 TU-160 轰炸机，在过去前苏联那个解体，然后俄罗斯啊那个整个军费啊那个状况不是很好，这样情况下，他过去造了35架这个 TU-160 轰炸机，但后来呢那个目前大概差不多只有16架。你可以看到 TU-160 它最具备这个毁灭性的武力啊，就它其实它有前后两个炸弹舱，这个炸弹舱里面它其实可以装啊都非常多枚的这个长程的这个飞弹，那这些飞弹都可以那个携带核弹头，那它当然也可以带那个传统的这种铁壳炸弹，但是一旦你看像这个飞机，它由于它本身啊具备将近2.3倍音速的速度，它既有高速，而且又能够突穿敌方的这个空防，然后呢突防之后呢，你看又发射这种长程的这种巡弋飞弹或是这种核子空对空飞弹，你看它的这个发射方式跟美国的 B-1 轰炸机一模一样，是用左轮枪的一个弹仓，就是说我今天这个飞弹啊，它掉在那个飞弹仓里面，它是类似像一个左轮枪的那个弹仓的这个结构，它每次转一枚飞弹到了定位以后，那个飞弹就丢下去，然后发射，然后转到定位，飞弹就丢下去发射。然后所以啊，这个 TU-160 轰炸机其实一直是啊，当时美国跟俄罗斯之间呢、啊，就是在那个他们在那个核武谈判上来讲，一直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角色。但是当时我们刚刚讲，他这个飞机做了35架，但是随着前苏联的解体啊，没有钱去养他们，目前大概差不多俄罗斯空军还有16架还在使用。但这16架最近啊我们刚刚讲到俄罗斯啊，在石油上赚了很多钱以后呢，开始让他的这个军费啊开始增加，然后这批 TU-160 轰炸机就开始到处出没，然后呢甚至于前一阵子还进行了就是从美国从俄罗斯飞到古巴。然后这样子，等于说用这样一个展现肌肉是吧？哎，对，展现肌肉来威慑美国。所以其实啊，当然你可以看到，美国要准备使用那个冰岛的基地嘛，那当然俄罗斯就派了那个 TU-160 黑杰克出来绕了2圈，告诉你我俄罗斯啊，在这个北冰洋，也就是北大西洋，还是非常有威力的。你美国还是不要来率领的北约老是来跟我作对，有这个味道在里面。